在赏析 AM 的 CB24 那期视频中，我这样说的：早在2年前首次看到 CB 系列的时候，我就有2个问题。第一，为啥不用一块常规的显示屏，而要用灯珠做这种大颗粒的效果呢？第二，这块小屏幕对着显示器，使用者很难看到啊。对啊，如果一把键盘长了一块屏幕，但它又不是笔记本，也不是 AM 的 CB24，那它一定就是我想象中的那种形态。对喽，那就这把 Rato 70。Rato 70是玉阳工作室在杭酒吧之后的第2款作品，这是一把可变配列加可变形态的客制化键盘。最大的特点就是可以把 F 区拆卸之后装上一块1920×480分辨率的屏幕，并且这套屏幕组件十分强大，支持触控、可变角度，有外放、磁吸快拆设计，有脚撑，支持独立使用。没装这块屏幕之前呢，它是有 F 区的80配列。装上屏幕之后，它变成了70配列，不同于其他键盘上指甲盖大小只能显示一些技术动画的屏幕，这块屏幕在配置和规格上几乎拉满，使得 Rato 70的辨识度和可玩性飙升，这应该会让喜欢数码和做搭的键盘迷们集体兴奋。慢慢看，老规矩，首先是包装，这次的包装依然很夸张啊！表层材质直接用上了丝质肌理的人造革，外壳是轻质木板，厚度超过了5毫米。在表层皮质上还有车线和各种压印的 logo， 包装结构为天地盖，但是在天盖和底壳之间露出了橘色的中框，这个橘色的中框居然也用上了植绒材质。屏幕组件为独立包装，材质、结构、工艺和本体相反，2个盒子中均有高密度的填充棉，抗压防摔性拉满。以上的自制机具都是成本，团长要么有开包装厂的亲戚，要么就是包装的从业人员。在我摸过的键盘中，这套包装我愿称之为最强。来看内容物，因为我拿到的是样品，各种细节和内容请以大货为准。我收到的这把是红白机的配色，在本体的盒中有组装好的键盘和螺丝包，还有用于主悬挂结构的弹簧组件，以及硅胶泥和硅胶垫。大货中还有螺丝刀。在屏幕的盒中是屏幕的组件，还有2个独立的屏幕脚撑和一根3合1的数据线。这根线呢，一端是 DP 口和 USB-A 口，另一端是一长一短2个 C 口。数据线在大货中还会有改进和调整，后文会提到。下面来看外观，在安装了 F 区的情况下，它是一把80配的键盘，在正面组件区和 F 区之间以及左右下3个边框均为等宽。右上方是一块支持 Matrix 规格的名牌，名牌的左侧是可变的 F 区，这里开了一条很深的槽，槽底部居中是金属触点，左右是磁吸组件。将独立的 F 区放入之后即可使用。F 区有 F13键，长度略宽于组件区。Rato 70为天地盖结构，上盖没有完全包裹住底壳，红色的底壳会露出一部分。F 区、名牌和底壳均为红色，上盖为白色，经典的红白机配色，符合 Rato 复古的主题。键盘的4个侧面设计简洁，自上至下，4个转角非常的圆润，在顶部 C 口在左侧，这里是一个红白相间类似名牌的区域， C 口上还有一个印刻的白色的小牌子，上面有数据线的 icon， 这个小名牌是可以拆卸的，拆卸掉之后露出 F 区和屏幕组件的 C 口。当我们合体使用屏幕组件时，线材需要插入到这个口中。键盘的底部四角是4个黑色脚垫，居中偏上是复合配重，这块配重由2个部分组成，黄铜材质的白色5克大配重和深灰色的不锈钢 PVD 长条配重，长条上有阳刻的英文字样不会读。然后我们来看看屏幕组件，它由上下2个部分组成，上半部分呢为屏幕白色边框，边框的上部分略略的凸起，像老式显示器的遮光罩，背后呢是一块梯形的凸起，感觉有点像老式的 CRT 显示器的大屁股。左右有2处镂空口，应该是扩音孔，四角有4颗金色的螺丝外露，顶部居中是一排没有镂空的转角内线齿，装饰一下效果不错。再来看底座部分，下面是一个长方体，底部和 F 区组件一样，都是金属触点加磁吸块，往上呢是梯形加长方体，这里做了折面，增加了层次。屏幕的2个角插入到这个梯形之中，左右各有一颗钛合金螺丝。屏幕还附送了2个独立的脚撑，可以把屏幕组件插入到脚撑之中独立运行，这样我们既保留了键盘的 F 区，又得到了一个很酷的小屏幕，放在显示器和键盘之间呢，也是一件不错的做搭佳品。Rato 70最好玩的地方呢，就是这个小屏幕，怎么用呢？拿出随向负重的3合1线 ，DP 口插到显卡上 ，USB-A 口插到主板上。如果你的主板有 C 口，就把这根短的 C 口线插到主板上；如果没有 C 口，准备一个 C 口的充电头即可。在大货中呢，这个供电用的 C 口将改为 A 口，兼容性会更好。
插好这3根线之后，把供电口上的名牌拆掉，将那根长长的 C 口线穿过这个孔，插入到屏幕组件之后的 C 口即可。当然，如果你的主板足够高端，支持雷电协议，可以直接用雷电数据线实现一线通。如果要独立使用屏幕组件，将这根长的 C 口插入到屏幕背后的 C 口，然后单独给键盘接上一根键盘线即可。这块屏幕的分辨率为1920×1480 IPS 面板，刷新率60，可视角度比 VA 面板要大很多，漏光控制的也很不错，触控的精度和反应速度也很棒。屏幕的玩法有很多种，比如用 AIDA64 做电脑状态监控，显示功率、温度、风扇转速。团长提供了很多定制的 AIDA64 皮肤，如果没玩过 AIDA64 也不用怕，根据教程设置即可。当然，它也支持 Board Paper， 要怎么玩就看自己了。我把音乐播放器放到了这里，因为支持触控，稍微动下手指就可以实现切割、控制音量等操作，指哪打哪，再也不用拖动鼠标或者多媒体组合键来控制，十分的方便。如果在键盘上安装了屏幕，并不意味着 F 区会闲置，在它的背后呢也有一个 C 口，插上线即可独立使用。我收到了这把 Rattle 70，配的是极限开槽的 FR4 定位板，纯金工艺，声音包围轴下垫、夹心面和轴座面。和行98一样，它支持 Top、Gas、悬挂3种结构。用弹簧件组装的悬挂结构是我没见过的，试了一下，感觉还不错哈。它的 PCB 为 1.2毫米单键开槽，支持 P 位、分裂空格和 GT Cap。众所周知，我的录音设备很拉胯，这里呢我用悬挂结构录制的声音，大家听听看吧。作为一个工作室的第2件作品，它各方面的完成度和丰富度都非常之高，外观、功能和结构上均没有明显的短板。在外观上设计复古简洁，很耐看，还支持 Matrix 规格的名牌，并且提供了8种光配颜色可选的同时，也支持自定义颜色的搭配。稍微花点心思，就会让它的外观独特而有趣。在结构上呢，也支持了3种模式，可玩性很高。那块小屏幕更是核心卖点，因为支持了触控，玩法的上限也很高。应该还有更多更有趣的玩法会被玩家们慢慢开发出来。它无屏幕的标配售价为1849元，带屏幕的大全套呢为2690元。这样算，屏幕的价格为841元。想想 CB 系列的售价吧。我曾在自己的 OCD 上也配了一块显示屏，用于监视电脑的状态。VA 面板，塑料外壳，做工粗糙，没有触控。售价为324元，在淘宝上找到类似分辨率带触控的副屏，售价也来到了900多元，并且没有喇叭，没有磁吸，没有这么精致的双色 CNC 外壳，没有钛合金螺丝和旋转轴，所以说我觉得它定价还是比较合理的。如果想录，我个人建议直接录大全套，它适合喜欢多功能又爱折腾的玩家，好好利用，好好开发，应该会成为你桌面上最酷的东西。